띵. 哦，公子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再去刺激星星了。我每一次把他情绪安抚好，你都又去把他弄得一团糟。他现在连自信都没了，他眼里的光都熄灭了，你懂吗？你还敢说？什么光不光的？要不是因为你的话，星辰现在应该是我的妻了，和我恩恩爱爱，琴瑟和鸣。他从小就梦想和我做一对雌雄双侠，都是你在这儿给人家画大饼。你真是不可理喻，鸡同鸭讲。那你肯定是那只鸭。那你就是那只鸡。我是鸡怎么了？早晨不得靠我呀？哼，还会打鸣呢是吧？打来听听。就你这，听好了。我真的会谢哦。别再吵了，这可是我们霍家的宗祠，又不是菜市场。